说到猫科动物，大家脑海里第一个浮现的，可能是在非洲大草原上狂奔的狮子，或是森林中神出鬼没的猛虎。这些巨兽凭借住强大的咬合力、惊人的体型以及致命的利爪，坐稳了食物链顶端的位置。可是，如果我告诉你，在科学家和动物学家眼里，世界上最致命的猫科动物竟然是一个体重不到2公斤、长得像家猫一样可爱的小家伙，你会不会觉得这是在开玩笑？这个小家伙就是我们今天要聊的主角——黑足猫。黑足猫的外表简直就是对致命这个词的终极讽刺。它们的体型非常小，成年雄性的平均体重只有1.9公斤，雌性甚至更轻，只有1.3公斤左右。这是什么概念呢？也就是说，它们比你家里的普通家猫还要小上一大圈。如果你在野外偶遇它，你可能会误以为这是一只跑丢了的小奶猫。它们长着圆润的耳朵，大大的一对眼睛，身上布满了深色的斑点和条纹，看起来既软萌又无害。然而，就在这个看似娇弱的外壳下，隐藏着自然界中最高效、最疯狂的杀戮机器。黑足猫主要生活在非洲南部的前造灌木丛、草原以及半沙漠地带，比如南非、纳米比亚和博茨瓦纳。它们的名字来源弹脚底那层厚厚的黑毛，这不但是为了保护它们不被滚烫的沙子灼伤，更是为了在行走时达到绝对的静音。科学家们曾常年跟踪这些小猫，发现它们的捕猎成功率高达60%。这是一个极其夸张的数字。要知道，森林之王老虎的捕猎成功率通常只有10%到20%，而群居作战的狮子捕猎成功率也大约在25%左右。也就是说，从效率上来看，黑足猫的杀伤力是狮子的2倍多，更是老虎的数倍。这就是为什么动物学家们一致认为黑足猫才是世界上最致命的猫科动物。为什么黑足猫要这么拼命的捕猎呢？这并不是因为它们天生好战，而是被生存压力给逼出来的。黑足猫拥有极其惊人的新陈代谢率，为了维持身体所需的能量，它们每天晚上必须摄入相当按自身体重1/6的食物。如果你把这个比例换算到人类身上，相当按一个70公斤的成年人每天晚上要吃掉将近12公斤的肉。为了填饱肚子，黑足猫每一夜都要在荒野中跋涉30公里以上，寻找任何可以下口的目标。对科尔他们来说，夜晚不是用来休息的，而是一场永不停歇的马拉松式狩猎。他们的捕猎方式非常多样，简直就是微缩版的战术大师。科学家将其狩猎技巧归纳为3种主要形式。第一种是快攻法，黑足猫会在草丛中快速穿梭，利用敏锐的听觉和视觉捕捉猎物的细微动静，一旦锁定目标，会直接发起闪电般的冲锋。第二种是潜伏法，他们会安静地趴在鼠洞门口，一动不动地守候好几个小时，耐心程度让人叹为观止。直到那些倒霉的飞齿动物放松警惕，探出头来，黑足猫便会给予致命一击。而第三种则更为精妙，叫做惊吓法。他们会故意弄出一些动静，惊扰那些躲在草丛里的鸟类或昆虫，趁对方惊慌失措逃跑时，半路截杀。在一夜的工作中，一只黑足猫平均每50分钟就要完成一次击杀。这意味着在黎明到来之前，它们通常已经解决掉了10到14只小动物。它们的食谱非常广泛，从常见的沙鼠、寒蝉到各种小鸟，甚至是比自己体型还要大的小羊或是野兔，都在它们的狩猎名单上。在南非的民间传说中，黑足猫甚至被描述成能跳起来咬断长颈鹿咽喉的猛兽。虽然这只是传说，但也从侧面反映出当地人对这种小猫凶悍程度的敬畏。黑足猫之所以能成为顶尖猎手，与它们卓越的感官系统密不可分。它们的耳朵非常大，能够捕捉到地下微弱的震动声，这让躲在洞穴深处的猎物无所遁形。它们的视网膜后方有一层特殊的反光膜，这使得它们在黑暗中的视力是人类的6倍。当夜幕降临，万物陷入沉睡时，在黑足猫的眼里，世界依然清晰可辨。此外，它们的骨骼结构非常紧凑，爆发力极强。虽然体型小，但当它们跃向空中捕捉飞鸟时，那种姿态完全就是缩小版的猎豹。除了狩猎，黑足猫在性格上也极其硬核。它们是独居动物，领地意识非常强。在非交配季节，它们绝对不会允许另一只同类进入自己的地盘。这种小猫脾气火爆，面对体型比自己大几倍的捕食者，比如黑背狐狼，黑足猫往往不会选择逃跑，而是会弓起背，炸开毛，发出凶狠的嘶吼声，甚至主动发起反击。这种宁死不屈的性格，也让他们在残酷的非洲荒野中赢得了一席之地。在南非，当地人给黑足猫起了一个外号，叫做蚁丘之虎。这是因为黑足猫不擅长自己挖掘洞穴，它们通常会抢占空置的食蚁兽洞，或是前翠住进废弃的白蚁丘里。白蚁丘的结构非常坚硬，通风性能也好，对黑足猫来说，这简直就是天然的碉堡。
白天，它们就蜷缩在这些温暖前灶的洞穴里睡觉，躲避非洲草原正午那灼人的烈日。当夕阳西下，温度的余热尚未散尽时，这些小战士就会准时醒来，开始新一轮的征战。尽管黑足猫在捕猎场上所向披靡，但它们在生存环境中却面临住巨大的威胁。目前，黑足猫被世界自然保护联盟列为易危物种，这主要是因为栖息地的丧失以及人类活动的干预。随住农牧业的扩张，原本属沃它们的荒野被围栏切断，这极大地限制了它们每晚长距离跋涉捕猎的范围。此外，人类为了毒杀那些偷袭牲畜的胡狼或卡拉考猫，往往会喷洒农药或设置毒饵，而黑足猫常常成为这些误伤事件的受害者。另一个让科学家感到担忧的问题是基因多样性的减少。有可黑足猫的分布区域相对孤立，加上种群数量稀少，近亲繁殖的风险正在增加。为了保护这种独特的猫科动物，南非等地的科研机构成立了专门的黑足猫工作组。科学家们给一些野生的黑足猫佩戴了无线电追踪颈圈，以便更精确地了解它们的活动轨迹、饮食习惯以及繁殖规律。这些研究数据对制定有效的保护策略至关重要。在观察黑足猫的过程中，研究人员发现了一些非常有趣的细节。比如黑足猫在捕获较大的猎物时，如果一次吃不完，它们并不会像豹子那样把食物藏在树上，而是会将猎物拖进地洞里掩盖起来，等下次饿了再回来享用。这种节约和储存食物的意识在小型猫科动物中并不多见，而且尽管它们看起来凶猛无比，但在面对自己的幼崽时，母猫会展现出极其温柔的一面。小黑足猫在出生后的前几周完全依赖母乳，大约在1个月大时，母猫就会开始带回一些活的小猎物，让小猫练习捕杀技巧。这是一场生残酷但必须的生存课程。黑足猫的存在其实打破了我们对强者的传统认知。在大多数人的潜意识里，强大往往与巨大的体型、震耳欲聋的咆哮联系在一起。但黑足猫告诉我们，真正的专业与致命往往隐藏在低调与高效之中。它们不需要像狮子那样成群结队地去围攻一头斑马，也不需要像老虎那样展示威严的森林之王气概。它们只是在每一个寂静的夜晚，默默地完成自己的任务，为了生存而拼尽全力。这种小猫的生命节奏快得令人窒息。因为体型小，它们在野外的平均寿命通常只有5到8年。在这么短的时间里，它们要经历无数次的捕猎、繁衍以及对抗天敌。每一只成年的黑足猫都是历经磨难后的幸存者，它们是自然的精灵，是进化史上的一个奇迹。它们将力量、速度、耐力和精准度完美地融合在了一个不到2公斤的身体里。如果你仔细观察黑足猫的眼睛，你会发现那里面有一种冷静而深邃的光芒。那不是宠物猫那种渴望人类抚摸的温顺，而是一种纯粹的熟缠荒野的野性。这种野性让它们在面对比自己强大得多的世界时，依然能够昂首挺胸。它们不需要任何人的宠爱，也不需要外界的施舍，它们只依靠自己的爪子和智慧，在那片贫瘠的土地上书写著述完自己的传奇。我们常说麻雀虽小，五脏俱全，而黑足猫则是体型虽小，杀气腾腾。它们的成功率并不是偶然，而是千万年进化的结果。在前灶缺水的环境下，每一份能量都弥足珍贵，所以它们不允许自己失败。那种60%的成功率背后，是无数次的精确计算和生理极限的挑战。这也就是为什么当我们提到世界上最致命的猫科动物时，科学家们会毫不犹豫地把票投给这个看起来像个毛绒玩具的小家伙。在未来的日子里，随着全球气候的变化和人类足迹的进一步扩张，黑足猫的生存之路可能会变得更加艰难。保护它们不仅仅是保护一个物种，更是保护大自然那种精妙的多样性。黑足猫的存在提醒住我们，世界远比我们想象的要复杂，每一个微小的生命背后都可能隐藏住惊天动地的力量。这就是黑足猫，一个被大自然夸张处理过的极致猎手。他们用实际行动证明了身高和体重永远无法定义一个灵魂的强大。在非洲那片广袤的星空下，这些小小的影正在草丛间跃动，它们是黑夜的守护者，也是荒野的终结者。当你下一次看到那些可爱的小猫视频时，请记得，在遥远的南非，有一群脚底漆黑的小猫，正以狮子都望尘莫及的效率书写住自然界中最硬核的生存法则。说实话，研究黑足猫的科学家们常开玩笑说，幸好这些家伙只有2公斤重。如果黑足猫能长到狮子那么大，估计地球上就没其他动物什么事了，连人类恐怕都要每天生活在恐惧之中。因为他们那种永不饱腹的食欲，加上那种近乎完美的捕猎技巧，简直就是造物主创造出的最强单兵作战单元。他们的体型限制了他们的破坏力，但也成就了他们独一无二的生存智慧。黑足猫的每一个特线都是为了杀戮而设计，
你看它们那尖锐的爪子，虽然小，但极其锋利，能够轻易刺穿飞齿动物的脊椎。它们的犬齿结构也非常特殊，能够精准地卡入猎物的骨缝之中，甚至连它们的毛色都是完美的沙漠迷彩，在月光下与周围的枯草融为一体。除非它们主动移动，否则肉眼几乎无法察觉。这种极致的演化也带来了一些副作用，比如极高的能量消耗。黑足猫就像是一辆一直挂住最高档行驶的小赛车，虽然速度极快，动力十足，但油耗也大得惊人。这也是为什么它们必须频繁捕猎的原因。在生物学上，这被称为高风险、高回报的生存策略。虽然辛苦，但它们确实站在了小型猎食者的巅峰。当我们回头看黑足猫的这种夸张表现，其实感悟到的不只是动物界的奇妙，更有一种对生命的敬畏。在非洲这片充满变数的土地上，黑足猫没有因为自己弱小就选择依附，也没有因为环境恶劣就放弃进取。它们把每一晚都当成生命的最后一晚去战斗，把每一次捕猎都当成尊严的捍卫。这种精神或许才是它们被称为最致命的真正原因，那种永不熄灭的生存斗志。黑足猫的故事也告诉我们，不要轻易被外表所迷惑。这个世界往往充满了反差，最强大的力量有时隐藏在最柔弱的外衣下，而最凶残的天性也可能藏在最无辜的眼神背后。科学家们对黑足猫的研究还在继续，关于这个蚁丘之虎还有很多未解之谜等待住我们去挖掘。比如它们是如何在几乎不喝水的情况下，仅靠猎物的血液和体液就能维持生理机能的。它们的神经系统是如何在长时间高强度的狩猎中保持清醒和敏锐的。每一次深入了解黑足猫，都会让我们对自然界的奇妙多一份认识。它们虽然娇小，却在生态系统中扮演住至关重要的角色，控制住飞齿动物和昆虫的数量，维持住荒野的平衡。如果失去这些小小的猎手，非洲草原的生态链将会出现不可预估的断裂。所以，下一次当有人问你谁是世界上最厉害的猫科动物时，你不需要再说狮子或老虎了，你可以很专业地告诉他，那是黑足猫。那个体重只有1公斤多，却能在一夜之间杀死10几只猎物，捕猎成功率高达60%，被称为蚁丘之虎的非洲小精灵。这不仅仅是一个冷知识，更是对大自然精妙设计的一次致敬。总结一下黑足猫的夸张之处，主要集中在以下几个方面。第一，体型与战斗力的极度反差，2公斤的体重承载了60%的成功率。第二，惊人的代谢速度，倒逼他们成为了不眠不休的狩猎者。第三，极其硬核的性格，面对强敌绝不退缩。第四，完美的感官进化，让黑夜成为了他们的主场。这4点加在一起，共同构建了黑足猫在猫科家族中的神话地位。虽然我们大多数人可能一辈子都没机会在野外亲眼见到一只黑足猫，但了解它们的存在本身就是一种意义。这让我们知道，在世界的某个角落，生命正在以一种我们难以想象的坚韧和高效方式延续住。黑足猫的存在是对强大2字最生动的注解。它们不需要观众，不需要掌声，只需要那片前造的灌木丛和无尽的黑夜，就能继续它们那致命而又美丽的传奇。好了，关于这黑足猫的故事，我们今天就聊到这里。这种充满魔力的小动物，是否也让你感到了一丝震撼呢？在感慨大自然神奇的同时，也别忘了关注这些濒危物种的命运。每一份关注，或许都能为它们在荒野中的奔跑争取多一分空间。黑足猫不需要我们的怜悯，但它们需要我们的尊重和栖息地的留存。